这北大改革的第一炮就打哑了，你说我这个校长还怎么当？更不要说这事关国格和公理的问题，你让我如何向北大的师生去解释？金明老弟啊，我知道你的难处，不过这件事情确实是一个非常棘手的事情，并非你一人之力能够定乾坤的。我劝你还是不要意气用事，回去好好商量一下。 把内部的意见统一了，我们再做下一步的筹谋。伯大兄，解聘科德来这些不合格的外籍教员，他是北大校评委员会的决定，要推翻这个决定，也必须经过校评委员会。以我估计，要推翻这个决定，那几乎是不可能。金明老弟啊，我把你请到这里来。 是奉命行事，履行公务。你回去传达呢，也是奉命行事，履行公务。至于到底怎么做嘛，那是你们北大的权利。等你决定了，咱们再商量，好不好？ 不回北大了，我们直接去教育部。驾！哦，都在。蔡公，都在就好。你正好来了，我们拉了一个新文化系列讲座的题目单，都很有分量。 蔡公，政府已经给完水喝。蔡公，哎，发生什么事了？首长，哎，给碗大碗的水。哦，你二位看看吧。 强盗逻辑，政府是欺人太甚，使不得。这是外交照会的副本，仅此一份，不能这样。咱们是赶紧商量一下这事儿，看怎么解决啊！置之不理，我行我素。我就知道你是这个态度。难道您不是这个态度吗？这个事儿呢，有些复杂。这个克德莱呀，给他的首相劳合乔治写了封信，劳合乔治呢，就给驻华公使朱尔典下了指示。 朱尔典就给我们这边政府发了外交照会，这样一来就成了外交事件。我们这边的总国长段祺瑞都下了明确的指令，教育部、外交部也下了指示。那咱们北大的位置呢？哎，就给了12个字：顾全大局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。怎么化？公告都贴出去了，泼出去的水还能收回吗？所以我说这事儿很棘手。 我已经通知学校，明天上午召开校评委员会来商量这个事。商量什么？难道要我们北大丧权辱国，向洋人低头吗？蔡公，这件事情马虎不得。段祺瑞再三嘱咐，说是战争时期英国又是盟友，不能撕破了脸，因小失大，损害了国家利益。主权才是国家最大的利益，孰是孰非，不便自明。是啊。好。 既然是外交事件，那么现在我们北大和克德莱就是两个国家利益的代表。我们北大一手托着国格，一手托着公理，失掉了哪一个，都是对这个国家的犯罪。仲父说得好，我们三个赶紧商量一下，明天校评议会这个会该怎么开，好吗？
各位，现在情况很不妙，因为科德莱啊已经提出要我们北大道歉赔偿受贿成命，而且英国使馆也发了照会，这边的冯国璋、段祺瑞下了明确的指示，外交部、教育部要我们限期解决问题。刚才教育总长傅增湘打来电话，说英国使馆正等着我们北大的决定，我们北大怎么办？我们是妥协还是抗争？ 请各位发表意见。好，请钟副先生发表意见。我听了蔡先生的介绍，我感到非常的愤怒。这一下子让我想起了70多年前的鸦片战争，西方列强是怎么欺负我们中国，掠夺我们中国的。那个时候，英国政府他们就以保护在华侨民的利益为借口。 动用坚船利炮打开了中国的大门，我们中华民族也由此开始沦落。今天，他们又来这一套，又以保护在华英日利益为借口，竟然干涉我们北京大学的内部事务，这是什么？赤裸裸的强盗行径，是可忍孰不可忍？我的意见很明确，北大绝不能妥协，妥协了，我们就是历史的罪人。 各位先生，我不远万里从美国回到我的祖国，我为的就是要做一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。英国人的做法太荒唐了。如果就连这样无耻的要求都要我们屈从的话，我们还谈什么主权和国格？就连我们最基本的人格都没有了。对，我太没有了，真正的中国人，我们绝不妥协，这是两个什么女人？诸位，为了对我们的北大负责。 咱们能不能想一个万全之策，以防万一啊？放心，昨天晚上首长查阅了整个事件的全部资料，我提请他发言。首长，请讲。各位评议员，我查到了蔡先生刚刚上任时呈报的北京大学教改方案，其中有一条：北京大学有权自主决定对于教员的解聘和聘任。 这是得到了当时民国大总统黎元洪的批准，这是有法定效益的。另外，我又查到了教育部关于北京大学成立校评议委员会的批复文件，其中也有一条：北京大学校评议委员会可以根据实际情况解聘不合格的教员。这两条足以证明了克德莱的诉讼纯属是无稽之谈。首长，我听得出你昨天晚上肯定是一宿没睡，不过。 你不会白白熬这个夜的，应该的，蔡先生。蔡先生，好，你请讲。我也查阅了一些国外类似的案例，像这样一种情况，可以由学校组成一个教授团，和当事人所在的使馆来进行磋商，通过外交谈判来进行协调，协调无效的话，我们可以向法院提起民事诉讼。中府，好像这几个人。 都是昨天晚上一宿没睡啊，蔡先生。昨天晚上一宿没睡的何止是我们啊？德潜、半农、一涵，还有学生郭新刚、邓中夏，昨天夜里有多少学生在文科办公室查了一夜的资料？邓中夏他们还起草了北大同学给英国驻华使馆的抗议书。 和致北洋政府的公开信，以备不时之需。